布地奈德是呼吸系统疾病治疗的常见药物，它可以抑制气道黏膜的炎症反应，减轻气道水肿，减少粘液分泌，从而降低气道高反应性，缓解哮喘患者的喘息、胸闷、咳嗽之类的症状。它还可以作用于鼻腔黏膜，抑制过敏介质释放，有效的缓解过敏性鼻炎引起的鼻塞、鼻痒、打喷嚏、流鼻涕之类的症状，改善患者鼻子不舒服。很多人都用它来缓解哮喘或者鼻炎的症状。但是有以下几种情况不要轻易使用布地奈德，再次给大家提醒一下。第一种，哮喘急性发作的时候，出现明显的喘息、呼吸困难，你这个时候单独使用布地奈德就不行，因为布地奈德是长效抗炎药，起效慢，不能代替沙利安醇之类的急救药，所以这种情况不要轻易的单独使用布地奈德。急性发作的时候，先使用缓解气道痉挛的药物。第二种，普通感冒引起的咳嗽、喉咙痉挛，没有喘息、胸闷或者气道高反应性的表现，这种情况不要轻易使用布地奈德。大部分感冒后咳嗽是气道黏膜修复过程，不是气道炎症，所以不需要激素干预。第三种情况，过敏性鼻炎，症状轻，只是偶尔的打喷嚏、流鼻涕，没有持续的鼻塞、鼻痒，影响睡眠或者日常生活，这种情况也不需要轻易使用布地奈德鼻喷剂，轻微症状通过避免过敏源、生理盐水洗一洗就能缓解。第四种，慢阻肺稳定期，没有频繁急性加重，每年少于2次，肺功能没有明显下降，嗜酸性粒细胞水平也不高，不要轻易家用或者长期大剂量使用布地奈德。稳定期重点是戒烟和规律使用支气管扩张剂。第五种，喉咙炎症，比如喉炎扁桃体炎引起的喉咙痛、声音嘶哑，没有气道痉挛、喘息，也不要轻易使用布地奈德雾化，它对喉咙细菌或者病毒感染没有直接的治疗作用。第六种，单纯的因为痰多就用布地奈德，不要轻用。布地奈德它没有祛痰的作用，痰多可能是感染或者分泌物增多，需要对症治疗。总之，布地奈德是治疗哮喘、慢阻肺、过敏性鼻炎的重要药物，但因为是糖皮质激素，长期或者不当使用有口腔感染、骨质疏松、肺部感染之类的风险，因此一定是确诊相关疾病，同时有明确的用药指征的人才可以用，其他需要用的情况很少，长期滥用出现副作用是不可避免的。如果你们因为上面原因正在使用布地奈德，一定要找专业的医生评估，看到底是不是真的需要。